会多字母。一、多、数、三、为、无、二、四、满、时、期、马、日、笔、价、间、倒、花、药、叶、豆、草、丁、茎。地后、火炉、镐刀、摇篮、锁匙、球、雨伞、地雷、医疗、时钟、茶水、地鼓、地管、火炭、鱼钩、目镜、网搭、蜘蛛网、风车、风车、册、手机、眠床、水桶。无锁匙，拍地雷，芳地后，一双枝，买火炭，用茶水洗头，斗牛尾，挂目镜，骑风车，马底跑。三支刀，十间药，你着捡草。来礼拜，拜一、拜二、拜三、拜四。今仔日是什么日？你今年几岁？100钱。你食饱未？风针头、纸、笔、册、树木叶。迄本册是我的。囡仔底放风车，门袂开，无锁匙，暗蒙蒙，着点灯。你有镐刀无？8粒球，骑雨伞。地后毋通讲破。29个学生，囡仔着乖乖。爸母、兄弟姊妹，大家着相疼。日起当时，日落西时，一年四季，春、夏、秋、冬。3月报田，6月收冬，7月秋风起，茶、石、土、木，贼听人的声，就紧紧走，亲像马底跑。猫、狗、猪、鸡、牛、羊、鸭、马，拢是精生。